你是不是也是每次做饭像汗蒸一样，饭都还没做完，衣服已经湿一半了？不妨来看看这台蓝宝冰雾扇吧，机身只有 A4 纸大小，还不用安装，加入自来水还能秒出纳米冰雾，搭配每秒9米的大风速，能快速降温5到10度，还能自由调整风向角度，让你360度都能感受凉意。不管是轻柔的自然风，还是超强的劲爽风，都能一键 get， 还能设置智能定时关机，灵活掌握运行时间。过滤网采用滑动拆卸设计，用水冲冲就干净了，有它做饭再也不用满头大汗啦。